说你是海上的烟火，我是浪漫的泡沫，每刻你的光照亮了我。如果说你是遥远的星河，耀眼的让人想哭，我是追逐着你的眼眸，总在孤单时候眺望夜空。我可以跟在你身后，像影子追着光漫游。我可以等在这路口，不管你会不会经过。每当我为你抬起头，连眼泪都觉得自由。有个爱像灯光寂寞，你拥有，你是拒绝。生日快乐！谢谢，谢谢。生日快乐啊！这是今天我们现场的所有的Taomei为小猴准备的这个小小的惊喜哈、啊！我相信大家都觉得小猴是你们的偶像，他就像你的信仰一样，然后所有的人都因为他的光汇聚在了一起，然后慢慢的、慢慢的，大家也就成为了小猴的光。然后我们也希望大家可以继续的来陪伴他，我们一起来追光，好不好？好！再次的。我会加油的，我会的，我会一直陪着你的，生日快乐！我也会一直陪着你们的，爸爸。好，那我们就一起来进行我们的生日环节，我们一起来许愿，然后吹蜡烛，好不好？不要哭！听众们，你们唱得这么好，接下来我们一起来给他唱生日歌，好不好？好。